现在小军持续锁定新台湾加油。战南宫在四月即将要面临改选，当改选在即时，22年的万年董事会，包括了万年董事长的严清标，他的地位因此有可能会被撼动吗？在过去这段时间，不管是在严家跟镇南宫之间的关系，或是大甲镇南宫，他到底是什么样的一个财团法人相关的组织？身为董事长严清标跟这个郑明坤又处在什么样的一个关系？透过了1023的罢免陈柏伟之后，紧接着在1月9号的中二选区的补选，因为国民党所派出的正是严宽恒，让我们更揭开了镇南宫过去大家所想要知道的一些神秘面纱。不过真相在哪里？有说明，但是呢，一张 A4 纸的告诉我们他的财务状况。今天我们就了解一下，如果在四月份镇南宫的董事会面临到改选，那么严清标似乎也誓言拿下镇南宫董事长的位置。我们来看冬瓜帝国的势力是不是仍然牢不可摧？如果严清标落马的话，那谁来接棒呢？大甲人的郑明坤自然而然成为接任董事长的人选吗？严清标跟郑明坤现在到底处在什么样的关系？还是利益共同体吗？还是说已经陷入的分裂？而郑明坤在接任董事长，如果因为严清标下来之后，他接了之后真的对大甲人，对这个信仰中心全国所瞩目的焦点真的有比较好吗？好，四月改选在即，我们来看看未来形势可能怎么去演变。一吉龙大哥曾经扬言他会有体制外的行动，当体制内的抗争力量有限，董监事的代表能觉醒吗？又有多少的信徒代表愿意站出来？镇南宫的组织章程是体制内揭不开的秘密。内政部次长陈宗彦已经呼吁台中市政府，包括了庙方，镇南宫应该出面说明，这是一个全民共同所质疑的，有义务对外来说明。可是台中市政府的民政局局长吴世伟，你的角色是什么？来邀请这几位来宾。当然很多人关心的是四月的改选呢，我们之前听到民进党的台中市议员陈世凯告诉大家，事实上这个改选呢，联动的正是年底的大选。四月改选真的可能撼动得了吗？那么接下来会撼动年底的大选，卢秀连任面临到什么样的挑战？来邀请这几位来宾。来，首先你们介绍，哇，这个难得三剑客合体哈！三剑客在1月9号补选之后，我看了公开场合，也看到你们三剑客合体。来，第一个人介绍呢，这是前台中追风国小的校长哈，李顺良李校长。李校长正是在2008、2012曾经参选。那么对战的就是当时的严清标。来，校长晚安。小金晚安，观众朋友大家晚安。以及前大甲镇南宫的信徒代表易景龙易大哥。小金姐，各位观众大家晚安。好，所以被认为的三剑客，这是另外一位台中杀戮当地那非常知名的人士。来，陈其勋陈大哥。小金姐好，大家晚安。来，继续欢迎民进党的台中市议员陈世凯。小军好，大家好。好，国民党新北市议员叶元之。小姐好，大家好。欢迎资深媒体的王瑞德。小军好，大家好。前台中市交通局土木学博士王义川。大家晚朋友，这是个四月即将改选在即哈，我透过了子母框让你看到，这是我在节目当中，我相信第一次公开，这是叫做财团法人台湾省台中县大甲镇南宫的捐助章程。依照现在所揭露消息说，这个组织章程就是它的游戏规则前后改过四次。我现在拿到这三个是不同的修正版本不同的修正版本。那这个修正版本跟现在的游戏规则真的不一样吗？来，易大哥，我们透过子母框，这是我们刚刚取得的资料哈。第一份所看到的比较新的这一份呢，它的组织章程，好，我们看到这个组织章程告诉我们它的修订的时间是在77年的2月5号，好，你看到最后一页，奉台中地方法院77年度，好，这个第94号民事核定裁准，哈，这是这一份，好，这一份我们拿到了，然后在最后一页里头，这是比较新的，这从来没有曝光过的组织章程，这一份呢，告诉我们是在77年的2月份，好，这是比较新的，77年2月份，经奉台中地方法院77年度
好，生字第94号民事裁定核准。好，这是一份，另外一份呢？这一份的组织章程呢？组织章程，哎，这份就很有趣哈，因为这一份的组织章程，它告诉大家，我们看到在第三条，本宫以原大甲镇南宫所有捐助财物新台币37,970,407元整为基产。好，然后呢，接下来我们看这一份呢。这一份的修订时间，刚修订时间是在77年嘛，哈，这一份的修订时间是在72年。好，你看呢，本章程依据台中地方法院，很显然组织章程过了之后，他必须要报地方法院，好进行核准。好，这一份呢是在地方法院71年12月23号，好，院这个良民决字第97769号函修正。好，金凤台中县政府72年1月29号，好，我们看到这是我们首度曝光的三个组织章程。另外一份，这是我手中拿到三份当中最早期的。我拿到这几份，很显然1999年严清标在入主之前，因为第二届、第三届、第四届的董事长叫做王金炉，好，王金炉。那我们看到这一份比较早期的，这一份画的比较多的，画的比较多的，这是更早的，更早我们来看一下，他奉的是，其实这个是本章于75年6月18号，你看到这里头含核准，有没有报台中地方法院呢？这一份怎么感觉？我们仔细来看一下，这是另外一份，来另外一份的组织章程。来，我们请教一下一路在追踪整个事件的易景龙大哥，四次的修订，那出现的游戏规则有什么样的变化吗？对于四月的改选在即，章程内部的一个组织有可能因为不同的改变撼动整个董事会的结构吗？来，你怎么看？好，基本上小金姐刚才讲的那几份的那个组织章程，我们把它分开，最后这一份是由严清标他最后定夺，就是这一份是现在，哦，这几份都是这个之前改的，哦，我们现在重点要来看哦，我们检视严清标有没有资格，他是不是要具备大甲人才可以当董事，哦，来大家看哦，第五条，本公社董事15人，组织董事会各乡镇董事名额如次：一大甲镇8人，候补2人；二大安乡3人，候补1人；三外埔乡3人，候补1人；四后里乡1人，现任乡官府现任乡民代表会主席。哦，拢总多15个，这几分哦？哦，第二分。哦，第五条也是第五条，也是本公社15人，都是一样。哦，都是一样啊，哦，跟刚才这份一样啊。好，来这一份，哦，也是一样，大甲8人都是一样，现任乡民候理事，现任乡民代表会主席，这个都是一样哦。好，再来，好，哦，这一份是镇南宫，它是最新的，就是我们现在镇南宫以最新的哦组织章程在这里在行使他们镇南宫所有的内部指示哦，好，就是第五条，地雅节董事会，哦，第五条，本法人设董事就是财团法人了，啊，哈，大甲镇南宫设15人，组织董事会为执行机构，各区董事，各区以前是乡镇哦，现在合并以后叫做各区哦，哦，董监事名额，如次，哦，多点一。多点大甲区8人，候补2人；二大安区3人，候补1人；三外埔区3人，候补1人；四后里区1人，由官府由董事会聘任地方热心人物。无同款的所在，就是因为较早是代表会主席，合并以后没有代表主席，所以他只有改这一点哦。基本上来讲，他15席董事，他这第五条里面，他这里都没有动哦，哦。啊，大家争执的，为什么要大甲镇？为什么要现在要大甲区？以前的外埔乡，现在外埔区，以前的大安乡，要现在的大安区，这是啥？
这大咖人造化都做当时，嗯，哦，啊，这大家唔免搁会啊啦，嗯，哦，唔免搁会啊。内政部他们开的记者会说，组织当时写得很清楚，这个叫做很清楚。好，嗯，我们来讲哦，这个叫做备选以前哦，哦，啊，最近大家咧会会未煞吼，我直接一摆甲讲个清楚，就是讲啥人有权利做信托代表。来，第四条，我甲切割哦，过去哦，第四条。哦，第一节。好，你这一份的组织章程是之前的哦。啊，对，哦，之前旧的。哎，没有关系，我们来核对哈。58年。哦，伊拢讲，哦，本宫依据民国58年怎么民政厅制第号组织办理信徒代表大甲单外部等数乡镇现任乡镇长及大甲单外部等三乡镇之现任乡镇民代表、村里长为信徒代表。以信奉妈祖者为限，哈，组织信徒代表大会，这个，好，一样，这是古的哦，哈，第四条，欸，第四条也是一样，完全字都一样，嗯，哦，内容都一样，嗯，这个也一样，这嘛是同款哦，嗯，哦，第四，内容都一样嘛，拢一样，好，过来搞智能，过来搞，嗯，这条都基本上，嗯，延签票日子智能工以后，他修了三次。他修了三次组织章程，他手里修了三次。第一次修就是民国90年，90年的时候，他修改组织章程，他把政头加入，哦，他把政头加入，他加入四十个，他把它列为第二款，第一款就是乡镇民代表跟里长，第二款就是以顶头下面顶下面四十个的时阵，他是跟他那个主文哦。信徒代表的主文哦，是写那个乡镇民代表，他没有改哦，他没有改哦。结果到那个法院的时候给他驳回，驳回的理由就是说，你跟主条文不一样，主条规定顶头都不是信徒代表，是乡镇民代表立定嘛，嗯，哦对不？啊，跟乡镇长嘛才是嘛，嗯，哦，颜清标第二届，伊唔是信哦，第二届99年哦，哦。就是99年，伊阁修改一摆，哦，伊阁修改一摆，伊是准直接把迄个条文换掉，就是换即马安尼，条文换掉，伊知影讲迄个条文那个换掉，就是即马呢，第一信徒代表，信徒代表下列信奉妈祖人士组织成，经本法人董事会。审查通过之乡丁团、九班、一女子会、哦，这骑士队、哦，这是综艺团、萨克队、大家阿妈义工团、哦，大家阿妈志工团、派出团，这拢是我们之前都没有看到。小林姐，我念完哦，我恁个大家也听无，即摆回太久个吼，等任里面已经没有里长了，没有里长了，没有里长，但是他这个名下面的名单有里长，有里长。伊较早就是进前，伊头一摆，我讲头一摆修改的时阵吼，伊就是讲增加顶头，迄个做它里面的主文就是里长，所以那个不合格。伊即马甲换掉，换甲名单也有里长，换甲里长无合格，哦啊，所以才有这张文给他下来说，因为你修改组织章程是你董事会的权利，他当然尊重你，他准你修改，但是你后面有里长，他所以这一个文要他把里长拿掉。伊即嘛建联断章取义，这两天出来规记者讲，是我要甲李长换掉，伊今民意炸锅，要甲李长换掉是这张文管路叫我做的，管路已经无啊，讲我一个不存在的那个团体，安尼，伊这个文你先嘛安尼解释，断章取义看有外好无？嗯，安尼啊，伊嘛安尼呢，迄是伊刚修改主文，信徒代表主文讲李长提条件，啊，你后边名单佫共讲李长52个，大家等外部多52个，嗯，啊，当然。主管机关的新闻哦，你讲去主文换掉，你张都无迄个新闻就无啊。所以伊99年，下节咧99年，下103年，哦，103年哦，伊阁甲修改哦。嗯。修改时阵，甲你张的名单提掉，就是即马呢。即马上新呢，116个，内底拢是顶头，无你张啊，啊，毋着符合完整人。嗯。啊好，符合完整人就无要紧哦。哦，你即马咧选举的时阵，103年，107年，经过两届哦。李长竟然有去选，啊！你算，因顶下刚出来开记者会哦，这两天开记者，伊讲哦，
李长虽然无去啊，伊讲这张叫阮改，阮才改，吼、哦。伊不爱讲是安那，是安那人新闻叫你改哦，哦，是你弄来弄去，这里不对，那里也不对哦，哦，主条文下面的名单都不符合良知铺哦，第三次修改，苹果啊，好不好？伊惊李长民意炸锅。李长，我甲调查无一个知影讲去修改，伊毋是信徒代表，但是伊两届一百零三年改选，甲一百零七年伊拢去选哦，伊拢去选的时阵啊，第三讲出来解释哦，伊毋是我讲的，伊甲讲，阮甲聘请是顶头。来，好，这问题大了，我请问你啦。因内底顶头，因的副水组发顶头，伊的信徒代表发顶头，他们都有组织哦，因拢有组织哦，他们只是没有向政府登记为社团，叫做非法组织，在法律上是被承认的哦。哦，哎，你理论都唔是因内底组织，你甲聘请，你甲要甲选举名册要造册的时阵，什么团代表几个，什么团代表几个，你理论甲钱入要内底。你是不是涉嫌有使公人人贪财不实？第一个，第二个，一百零三年跟一百零七年，他们既然没有那个资格当青图代表，一个算计，自始至终有效吗？这才是真正大的问题。欲盖弥彰，哦，咱讲真的，你甲一个镇南宫目前的庙，大家用大家捐钱去的庙，大家较早咧写组织章程，阮大家有够人，透过这个民选的里长。有民意的来去做信徒代表，然后去监督当事的，这是不是一个真好运作的模式吗？这不是真合理、真有民主吗？你这么个提调，你个骗请你的亲信，你要做信徒代表，你试图掌控万年董事会，你把目前大家捐钱去的庙，你要甲变作寺庙，变作领导家庙。你这么要讲算法律，你要讲民意，你当事的定人讲，你定人是啥物？什么？你什么企图？哦，你什么企图？你今仔日甲这个丁仁江甲武阿变安尼去？对，你以情以理以法，你大家人你敢挡得掉？哦，丁仁江，你有啥物面？咱讲真个，你要搁讲出来，甲大家人讲交代清楚，讲好详细。对，迄庙变恁老爷呢？啊，你敢有理？大家人你会生气未？台湾人你会生气未？外部人你会生气未？这里头真的有违法事实吗？那台中市政府身为主管机关扮演角色是什么？来，这个世凯，我在想哈，他这个组织章程里面哈，大家大概就看得到他的一些问题啦哈。刚才易景龙易代表也讲得很清楚啦哈。那我觉得台中市政府其实也是有责任，尤其是民政局，因为我们所知道所有的社团法人也好，或财团法人也好，你的这个组织章程在改选的过程。它的程序到底合法或不合法？最后的核备跟认定是在台中市政府，是在民政局。好，因为我们的选区里面不只是只有大甲镇南宫有曾经被讨论过，我们也有其他宫庙出过这样的问题。最后的认定其实是在民政局那边怎么认定这件事，他承不承认他的这个董事会成立的过程合不合法？好，但是对于现在的这个台中市政府，我们有没有信心？我们就回推当时在这个中二选区的选举的过程，大家记不记得那个时候说严清标突然昏倒，为什么呢？因为是民政局长去告诉了他们，什么有媒体在问他们家母亲的这个坟墓地的问题，祖坟的问题，所以他才昏倒。你看现在台中市的民政局长是遇到了事情不是立刻查办呢？是直接去通报给严董哎，直接告诉严董哎，有人在注意啊，你赶紧哎，看要怎么处理哦。我们现在的局长是这样子的态度，所以坦白说，我们现在在讨论这样子的问题，我们如果期待台中市政府要有动作，我对民政局我是没有信心的啦。那个对人家很重要呢，你不会已经输去啊？我若是定南宫四月个输去，我输第二场，而且会延伸到大家觉得严家崩盘了，延伸到他们杀戮。他女儿接下来要选议员，还要选副议长，伊安尼也输过了顶呢，所以我认为了哈，严家一定这一块不会放。但是我必须要说的是，这很明显让大家觉得不合理的地方在哪里？大家记不记得在选举的时候，严清标在这个讲台上对杀戮的乡亲慷慨激昂说：“阮兜五地人拢刷六人，我死是刷六只。”刷了人死嘛是伫家嘛是刷了啦，对不？好啊，但是我们这个吼董事啊的资格很明显呢，大甲镇八人，大安乡不大甲乡八人，大安乡八人，外埔乡三人，哦啊后里乡一人，写得很清楚，只有大甲、大安、外埔跟后里有资格担任董事。
包含后面写的监视也是一样哦，一样，也是大甲、大安、外埔跟后里才有资格担任监事哦。嗯嗯。所以包含董事长当然也是一样嘛，只有这四个区，以前叫做乡镇，现在叫做区，只有这四个地方的可以。但是这个章程里面，从以前到现在的修改，一直到现在，没有写过杀戮人可以啊，没有写过杀戮人可以。但是我们严董告诉大家，我死嘛刷了人，死嘛刷了人，弯刀五地拢刷了人。啊！结果你走去台家上港做定南宫的当署长，这个明显就不合理也不合法嘛。但是说真的，这个东西我们必须要大甲的乡亲呐，你们自己要觉醒啊！哎，真正要觉醒。咱拄啊，一锦龙伫咧讲诶，啊，台家人你敢会甘愿？后里人你敢会甘愿？外埔台安你敢会甘愿？我要甲大家讲吼，一个讯息，互台家人听看卖啊。台家定南宫作为台湾上界兴的庙。信徒上盖多，收入嘛应该上盖多啦哈。这尼啊多收入的状况之下，恁大家人敢有过了较好？我讲咱比一项就好。指南宫，南投竹山指南宫，因为有指南宫在那里，大家知道他有什么福利吗？来，我讲给大家听。恁那大家有力好我知啦哈。那个新生儿10000块，生出来的好你几班？哈，托儿所免钱。他托你说免钱，好、来，国中小学营养午餐全部都指南宫出，免钱。大学、高中学杂费一半指南宫出，好、老人公餐指南宫负责。70岁以上的老人，只要你生日，因为因迄金牌拢上真多，大家指南宫嘛收做侪金牌，人指南宫安怎处理？一个时段70岁以上的时段，一个一年生日摕一钱的金戒指。嘿，引起来做金戒指好因，有时大讲啥，讲我已经稳到有15个金戒指啊，因为70岁以后你要15遍，即马80几啊。这是指南宫的乡亲，竹山的乡亲有的福利，而且问大家有没有？作为台湾最兴盛的宫庙，在严家主导之下，已经经营了10-20年以上哦。人家指南宫在这10-20年，他们的主委是让指南宫的财产增加20几亿。而且还加上我刚刚所说的地方的福利，请问一下我们的严董，妈祖保佑你我知道，但是妈祖也想要保佑大甲、大安、外埔的乡亲跟后里的乡亲，请问一下，这10-20年除了社会看到你们家从一开始没有钱到现在非常非常非常有钱，请问大甲的乡亲有享受到这些福利吗？如果有的话，大家可以觉得，严董做得不错哦。哦，大家的乡亲拢互你照顾着，因为大家嘛咧家，所以照顾着阮的乡亲。但是拜托诶，啊敢有？我拄仔咧讲的金戒指，敢有？恁大家人你捌领过无？唔捌嘛，唔捌听讲嘛。啊，为什么人竹山的指南宫做得到，大甲做不到？所以这个法令上明显严家不符合标准，不应该在那里担任董事长。只有两个可能嘛，一个就是他骗选委会嘛，一个就是他骗大甲妈嘛。怎么说？他的这个户籍如果没有在我们中二选区，他怎么选中二的立委？除非中选会配合他嘛。伊那拢咧代驾，好，伊那好就拢咧代驾，而且算代驾定南宫委员，就是一片中选会嘛。中选会跟嘉禾配，无可能吧？对不？中华民国无嘉禾配，而且因今日选举的时阵，伊特别拢出投票呢。这届无啦，之前拢有投啦。有啦，有投，但是只讲伊无出年，嘿啦，即届伊无投啦，啊，进前拢有投，代表伊个户籍应该咧阮中和选区吧，无咧大家吧，对不？一个就是一片双委会啦，但是即个几率较低啦。第二就是一片妈祖嘛，妈祖庙内面定的规定，就是干那即几个乡镇内底有法都做当署长，但是伊就生嘛刷六人，死嘛刷六人，五地拢刷六人，但是伊既然去做大家定南宫的当署长。啊，安尼讲合理。我想那是去跋杯，无定大家妈妈袂同意啊，对不？所以这个物件，我们期待台中市政府要站出来，要讲清楚。到底这个东西合不合规，合不合法？最后的认定是在市政府。过去或许大甲没有人提出这个问题，所以民政局没有这样的责任，也不一定会仔细去监督。我可以接受。但是现在整个社会都在讨论这样问题的时候。请问台中市长，你要不要出来讲一句话？到底他有没有资格担任大甲镇南宫的董事长？叫一川哈，那所以台中市民政局长是在瞎掰吗？不管是旧的组织章程或新的哈，
大家提到的确这是一个非常关键性，我们看到在第二章的组织里头，第一节叫做信徒代表。那你注意看呢，第一节叫信徒代表，第二节呢很关键就是董事会了。董事会哈，董事会里头告诉大家董事十五人。好，刚刚我们一讲，不管是现在叫大甲区啦，叫乡镇，大甲镇八人，大甲大安乡三人啦，外埔啦，后里，这个东西告诉我们什么？我们看翻篇的组织章程，没有规定说这个董事长一定要涉及在大甲。可是董事会里的成员已经告诉大家了，你今天你不是大甲人，你凭什么去成为大甲镇八个人？对，你今天你不是大安乡的人，你凭什么变成大安乡的三个人？你如果不是外埔乡的人，你凭什么变成董事会成员当中我要选外埔乡三个人，包括后里乡一人？所以这个有什么好争议呢？那这里头从过去到现在，你是不是每一遍被选举之前我把它迁回大甲，这完全没有争议吗？来，一川怎么看？前几天啊，这个内政部次长就讲说，台中市政府应该要辅导这个大甲镇南宫。嗯，其实这里头有两件事情，我们看那个信徒代表怎么来的。新的章程，信徒代表总共116人。好，他说什么呢？他说从啊这个董事会审查通过的什么团什么团里面互推代表，意思就是说你要当信徒代表的人啊，你的那个大水库的名单谁决定的？董事会，董事会决定你们500个人是这些团的团员，然后从你们这500个人里面找出116个信徒代表。所以你如果没有办法被董事会选中，那几百个人之一，你绝对不会是信徒代表。那董事会就是现在这一群董事会决定这些每一个团的名字。好，所以可以投票的人已经被限制了，这第一个。第二个是董事。他这个规定里头讲说，哎，董事是各区，那我请问哦，这董事哪里来的？就是我们要投票嘛，哦，我们要投票，假设他有一张选票好了，然后上面有这15个人的名字，那有没有第16个人的名字？没有，就那张选票，假设那张选票是15个，对，没有第16个啊，然后他规定是用限制联计法。吴记名限制年纪吧，完全年纪，就是你只能投15个以下，所以每一个投人就是勾15个嘛。那勾15个，这些人要可以去投的人已经被董事会决定，就是你们可以，就是，你们可以投。第二个，那张选票上就只有15个人的名字啊，然后你最多就是勾15个，所以该按那算，就是董事会列出来那些名单就决定了嘛。今天不是任何一个人说跑去说我要当信徒代表。没有，你没资格啊，因为你不是他董事会认定的那些什么团什么团的团员嘛，所以你第一个你没办法选，第二个是你也没办法备选，因为董事名单不知道怎么来的，董事名单是现在的董事会决定了下一届的董事名单啊，所以你永远没办法成为那个董事的候选人啊。今天我假设我信奉妈祖，我也是社会热心公益人士，我也是住在大甲，我说我可不可以当大甲镇南宫董事？没有啊，名单没有你啊，哦，这是第二个。第三个啊，大甲镇南宫每年是拿到这个台中市政府的补助，办这个绕境的这个妈祖文化节。对。第二个，他也拿到文化部的补助，文化部也有补助他。哦。第三个，台电也有补助他。我在这边呼吁这三个单位：台中市政府、文化部、台电，你们接下来今年。这个社会已经对他们的董事有意见了，董事的组成有意见，接下来当然他的财务大家就有意见。所以你们现在拿着公帑，台中市政府的预算、文化部的预算、台电敦亲睦邻的经费，支持了这个大甲镇南宫，这是一个被争议的董事会，因为这里头的他们的章程就规定，这个董事会这个里面的预算怎么花是董事会决定的。这是有一个有问题的董事会，三个公部门，台中市政府、文化部、台电，你们今年再继续补助看看。今年再补助看看，已经有争议了，所以我是建议这样啦，就是说接下来董事会的选举，因为社会关注，他们要4月选举，对，妈祖这道大家要出巡，
要去绕境，嗯，几月？把差不多迄时阵啦，嗯，好，差不多三月特别宝贝四月，好，管辖宝贝啦。白沙屯已经决定五月了嘛，哈，嗯，那正南宫差不多三月四月要决定啊嘛，哈，对，就是说刚好遇到他们的董事会，我再次呼吁这三个单位，台中市政府、台电跟文化部，对于今年大甲妈绕境妈祖文化节的补助，如果这个董事会不清不楚，怎么选出来的不清不楚，我建议这个补助啊一定要暂缓，否则就是拿人民的钱，全台湾人民的钱，嗯，去补助一个有问题的董事会，嗯，去办活动。是，那热大哥怎么看这个态势？形势可能怎么样？因为四月份的确就要改选了。刚刚世凯举了另外一个例子，我觉得非常的好。南投竹山指南宫，他的主委叫庄秋安，啊，我认识。那南投竹山指南宫，是我们台湾第一个，借这个600块发财金嘛，然后发钱母嘛等等嘛，一直来救济啊，登记发财啊，拿到发财了以后再回来还钱等等啊，嗯嗯，每一年都这个好像借出了1-2亿，然后呢信徒会捐钱回来以后，那再造福乡里嘛。我记得好像每天下午是2-3点了以后，那么也给啊五亿有没有？好，要白给啊五亿，他是不跟摊贩收钱的，他宰得摊贩对吧？哈，你也是来白给啊五亿黄昏市场，好那个概念。然后紧接而来啊，那么附近竹山好像有很多的国小、国中，迎接所谓孩童的学杂费也都是免费，然后再造福乡里嘛。我觉得大甲镇南宫也可以这样做啊。那大甲镇南宫不是都没有贡献，大甲镇南宫是有贡献的。各位记不记得去年我们在谈这件事情的时候，大甲镇南宫事情的时候，他们曾经因为我们有人质疑他的这个钱嘛，因为以前质疑过，以前特侦组还搜索过镇南宫哦，然后约谈过董事长那个等于说严清标，然后过去也因为质疑，不是质疑他那个金牌的下落嘛，100多万片的金牌，不是拿来赢吗？就给记者来啊，来赢哦，大家看嘛。后来才做了那个200多公斤的这个所谓的金妈咒嘛，哈。那去年大家在质疑的时候呢，那么大甲镇南宫不是有出来一张那个相关的新闻稿，上面写说他的总资产是18亿多嘛，对，哦，是18亿多，然后呢，另外捐助成立的基金会只有5.3亿多元嘛，嗯，那么除此之外，事实上他不是这样做而已啊，他还有这个我们必须平心而论来评论他了哈，他还有成立这个相关的这个包括儿童的12岁以下的什么孤苦无依的这啦，收容在他们自己本身的儿童福利，然后呢还有。在疫情的时候也捐了3000万，我觉得非常好。我们现在要做的是什么？希望他能够做到的是什么？真正的公平、公正、公开、透明啊，就是这样子嘛。所以呢，大家为什么对台中市民政局有意见的是，民政局去援引那个法律说，哎呀，这个寺庙的组织章程是一个秘密机密，所以他们不能随便公开。也因为这样子，不是这个中央单位打电话来民政司打电话来要的时候，不行，一定要正式公文来嘛。然后正式公文来了以后，内政部现在要的是历届的相关包括易景龙易大哥他们内历届的相关的这个等于组织章程嘛，没有错，组织章程是可以修改的。我问你，组织章程谁修改？现任的本来就可以修改哦。那过去100多年来，你也可以查一个大甲镇南宫100多年来严格吧哈。他一开始的时候是由禅师在负责这个整个大甲镇南宫的那个相关的主持嘛。嗯。啊，后来日本时代因为这个禅师其中有一位出了一点事，所以后来这位禅师离开了大甲镇南宫，所以才有我们那公嘿贵矮贵矮整个塔吧哈，大家为主。然后再来啊，包括外埔啊，包括这其他的后里是最边缘的。后里以前的代表只有一个啊，就是后里定文款了哈，跟定定是当然代表嘛。朱席，那啊朱席，然后包括这个乡镇市民代表会的朱席，有无哈？啊，还有包括靠边的李定嘛，这样嘛。但是还是以大甲为主嘛。你基本上可以看研究大甲镇南宫啊，组织章程啊，所有严格的，还有人写成他的硕士论文跟博士论文哦。嗯，我也去看过人家所收集的这个硕士论文跟博士论文嘛。所有的董事，那么所有的董监事啊，清一色全部是他说共黑四个乡镇，现在叫区啦哈，以大甲为主，全部都是，包括大甲啊，包括外埔啊，包括后里都一样，四个都一样啊，只有一个人例外。就是董事长严清标，一下子杀入我们的矿湖了，一下子杀入挂号大甲，那这是什么意思？那如果组织章程，我说过了，台中市政府很巧妙的，包括易景龙易大哥的检举哦，台中市政府说，他就把这个检举去交给了镇南宫，由镇南宫去清查，那就是左手交给右手嘛，没艺术，为什么呢？因为一检举也是要去查有关于这个大甲镇南宫董事长这个严清标的身份嘛，那你左手交给右手的最后的结果当然是查无不法嘛，很简单哦。那现在历届的这些严格，我们要的是，其实你就简单的啦，你就直接公开在大甲镇南宫的官网上面就好了，全部公开。
好，为什么？因为呢，所谓的不公开，只有一个例外，跟公众利益有关系的时候就可以公开啊，全部的资讯都可以公开。那我相信大家骂对吧？哈，无事不可能对人言嘛。这个组织章程为你不写在干金马，为什么不能公开？我都不懂啊，为什么不能公开？只要公开，我要跟你讲一个坦白的啦。就算是之前有几届有规定说你非大假人不能当董事或当董事长嘛，黑马拢过去的代志嘛，对吧？你今嘛要选四月的时候，你要选董事长，要选董事，你也要光明磊落、光明正大的去选这个董事跟董事长嘛，才能够服众嘛。大假政党公近年来，事实上他受到很多的挑战，什么挑战？你不要忘记哦，最近这几年来的粉红超跑、白沙屯妈祖五宝哈。他的气势慢慢并驾齐驱，甚至有凌驾傣嘎骂的这个出巡的这个文化嘛。然后呢，他有这样的一个这个危机呀、啊，所以呢，他想尽办法要希望能够大甲镇南宫的绕境能够继续持续以前的这种那个相关的这个规模等等嘛。但是其中有一个很重要的点就是什么？就是你所谓组织章程，所有的这个等于说人呢，所有的人都是根据组织章程，根据信徒，你没有事情不能让人家批评。我们大家光明正大的批评料算出来，对吧？哈，不会讲，对吧？不会讲，哎，不是王杰组织章程，我讲坦白的啦，以前有一个庙是王安怎，伊的组织章程是修改成万年组织章程，什么意思？即个当然信徒代表拢野人，拢野人了投票时，我问你啦，是不是伊赢？伊赢了，因为我们又没有宗教法，所以呢，就根据一万多间的这个寺庙跟相关的神坛，伊就家己定家己算就对啊。哎，一世人拢伊啊，我问你啦。最主要是那些钱，信徒的钱呢？信徒的钱，动产不动产加起来，我拢感觉大家阿弟人讲，甲人讲，伊是十八亿，我拢感觉伤少啊。哦，为什么？因为其他的人家也是有经营的不错的嘛。那大家信徒所乐捐的这个金牌，乐捐的这个香火钱呐、啊，非常的多哎。你不要忘记哎，如果有时候比县市首长的预备金还要多哎，所以这个是有这样的一个问题，大家来讨论。我再讲一遍，新民完全。坦荡荡，没有经不起考验，没有凡事不可对人言的事情，所以要请大甲镇南宫光明正大的把所有的组织章全部给所有的这个等于说信徒看，也公诸于所有的人之下。我安那质疑你有无哈？我拢坦荡荡啊，我安那你安那讲我就是种坦荡荡啊，我唔免惊你，你去质疑我就对啊。安尼人唔再继续去相信这个大家嘛。来，我请教这个校长哈。这是很奇怪哈，2020年的1月11号，所有媒体有拍摄到，严清标跟他爸爸去投票，对，那边是算总统跟立法委员嘛，他的那个时候选区很显然在哪里，在沙鹿啊，沙鹿嘛，就是在沙鹿。可是他是1999年入主到镇南宫，那镇南宫是每4年改选一次，对，系当嘛哈，他是当到现在呢。为1999年到今嘛，已经做22档到23档哦。22年啊！如果按照我们这个组织章程里头，你董事会15人里头，就大甲镇几人啊，大安乡几人，外埔乡几人，后里乡几人，后来或者演变到现在最新的，没有任何改变嘛？没有，他一样嘛，一样。那个组织章程里头的15席里头，还是啊，变成是大安区几人啊，大甲区几人，外埔乡几人，后里区几人啊？一方面。我们看到1998年，他是当台中县议会议员，一直到2002年是当台中县议会的议长。然后1999年，你看他穿插，2002年，你看他跟你选的时候，他都当选啦、啊。所以他是那群以沙鹿那个地选区去当选立委的嘛。对。一直到2012年，等于他当了立法院是第五届到第八届，到了2013。因为1987年一清专案被送绿岛去管训之后，紧接着后来因为喝花酒案件要服刑，2013才有他的儿子去进行所谓的补选，可以吗？一下子在大甲，一下子迁回沙鹿吗？我如果在这个地方行使我的民意代表的职权，我一迁里之后，难道我的民代的职权没有因此受到影响吗？这里头有没有违法的问题？可以这样子来好地方的话，就我所知影吼。眼睛表也户籍为刷了，甲大家刷几啊遍。啊，既然伊本身又个是立法委员，又个是镇南宫的董事长，所以一定有冲突嘛。好，假设这样是合法，那他问题是，他董事长本身
在大甲户籍到大甲，然后又跑到沙鹿，这样有没有违反他的董监事的这个基本的身份的问题？嗯，这个也可以质疑啦。啊，我咧看这件代志啊，我是感觉讲哦，等我讲一下，最起码107年就是这一届7月30号那时候他参选董事的时候，他的户籍就在沙鹿。嗯哼，哦，嗯。那就很明显违法嘛，这个必须要透过法律上来进一步认定，那是有违法的事实吗？那谁来去规范它？因为建南宫董事会里面在进行资格审查的时候，这个基本审查，如果我董事会的组成是这一些，你应该资格审查就发现它是不符合资格，那为什么会过关？为什么？所以你一定成为董事之后才有董事资格去竞选董事长啊？怎么会过关呢？严清标审查严清标。OK，OK， 所以这本身我感觉讲疑问重重啦，啊，咱因为咱做一个信徒，做一个一般的百姓哦，咱不是真清楚，所以这主管机关哦，主管机关应该要出来说明清楚啦，因为因有资料嘛，咱无资料啊，到底有没有违法，他们最清楚。